我叫伊丽萨提，今年38岁，是一名退役的半职业球员。那是我儿子，叫伊赫灿。你别看他年纪这么小，已经踢球2年了。我从小喜欢踢足球，93年开始就参加小学小型的比赛，一直踢到初中、高中、大学。这段时间选到了乌鲁木齐市队、新疆队、广电足球队。这段时间参加了好多大型比赛，代表新疆足球队历史性闯进了全运会的足球比赛正赛。去年7月，我成立了一个足球培训班，请了跟我一块儿踢球的现在退役的球员们一块儿带我们的孩子上课。我们都是热爱足球的人，想把自己这些年累积的经验全部传授给孩子们，让他们接触到最好的足球体验。我们还希望能培养出几个好苗子，长大以后代表新疆、代表国家队参加大型的比赛。我还有一个女儿，今年10岁，上4年级。你这个汉堡你喜不喜欢吃？你画这么大的一个汉堡，其实我很想吃的，估计咬不下来。太大了，我可没有那么大的嘴巴。你去准备上课。孩子们，饭好啦，快洗手吃饭啦！我希望孩子们可以把握住每一次机会，勇敢追逐自己的梦想，未来是属于他们的。